一命二运三风水，风水好坏和你大有关系。欢迎大家来到今天的小酱汁命理讲堂。今天小酱汁主要给大家讲讲克妻男人的相学特征。通常我们说女人有旺夫相，会给家庭带来不错的好运。对于男生来说，也有克妻与旺妻一说。旺妻的男人夫妻和睦，家庭更加幸福和谐，而克妻的男人会把好运变成霉运，好事变坏事。对于女人来说，还是需要注意男人有没有克妻的相。下面小酱汁从面相、智相、手相三个角度给酱友们介绍一下男人的克妻相，一起来看看吧。一、克妻面相。一、八字眉且眉毛稀疏，这种眉形的眉尾一般会压至肩门。此类面相的人从来不缺钱财，唯一的缺憾就是婚姻上会遭遇很大的变故，在茫茫人海中难找到一位能与自己白发齐眉的女人，一生将历经恩结恩离，终生无子，最终也只能孤独终老。二、眉心紧锁，频繁哭泣。都说男儿有泪不轻弹，一个常掉眼泪的男人不只是个没出息懦弱的男人，而且还是个会伤亲害子的男人。因为相术里说，男人频繁哭泣容易将身边活着的人哭成死人。三、眼皮松弛，眼球外凸，这种眼睛与马眼十分相似，同样生有这种眼相的人也绝对是克子害妻的命。他们一生都在疲于奔命地工作着，却也从来没个盼头，而家庭的不幸成为了其最大的伤痛。四、鼻梁见横纹。女子的鼻梁代表丈夫的福祸，而男子的鼻梁牵系着妻子的荣衰。无论男女，鼻梁见横纹都是不善之象，在女子其表示可夫，在男子表示其克妻。五、泪堂深陷，卧蚕力缺如。男人的泪堂深陷的越厉害，其克妻的程度就越重，而卧蚕力缺如则会使得后嗣凋零及克子。六、人中扭曲。作为人之寿命、子女祸福的所在之处，人中笔直清晰的人万寿无疆，其子女也会被自己的福气所庇佑。然而人中扭曲的男子却命薄如纸，何来福气庇佑子女呢？恐怕不要祸及子女就已经是万幸了吧。七、三尖。所谓三尖，就是指一个男的鼻子尖、下巴尖、额头尖，这样的男人心胸比较狭窄，容易得理不饶人，和另一半相处不愉快，容易局限另一半的运势发展。八、肩门低陷。肩门为一个人的夫妻宫，肩门低陷的男人在感情处理问题中不够理智，婚姻运不佳，容易使自己和另外一半的感情不和谐，三天两头争吵不休。九、颧骨高耸。颧骨高耸的男人个性强硬，事业上往往多劳少得，对家庭助力少，会拖累另一半。十、胡须浓密不卷曲。胡须浓密且不卷曲的男人脾气暴躁执拗，从不听从他人意见，独断专行，稍有不慎就可能发展成为家暴，变成暴力男，实在不是良配。二、克妻之相。一、山根上长有黑痣。痣生在不同的地方，对人的命运有着不同的影响。能够旺家运的痣一般生在像鼻头、眼角、下巴、额头的地方，而倘若痣生长在山根处，那可就太不幸了，因为这是子死妻散的大凶之象。若于年上生出黑痣，则会将自己的灾难波及到兄弟姐妹，致使他们也有破财送命之险。二、颧骨附近有痣。颧骨主权是权力的象征，男人如果颧骨比较高的话，则控制欲和占有欲一般也会特别的强。如果颧骨附近有痣的话，这种人大多性格比较孤傲，也比较的霸道，所以这种人大多做事喜欢独来独往，不喜欢也不适合与人合伙做生意，即使是对妻子也是同样，喜欢霸道的强行插手和敢于对方的事业和生活，最招小人。命中克妻比较严重，同时还克妻子事业，克妻财运。三、嘴角上方有痣。嘴角上方有痣的人惰性一般比较大，大多沦为好吃懒做之流。这种男人一般胸无大志，做事也不喜欢动脑筋，整天想着一些投机倒把的事情。对于他们来说，生命就像是一场赌博，所以这种人赌性都比较的大，
为人比较的贪心，容易养成好赌成性的坏毛病，导致钱不留存，容易散财。跟着这样的男人，只有受苦受累的命。4. 睛明穴位置有痣。睛明穴位于眼角稍上方的凹陷处，睛明穴连接人体膀胱经，睛明在相学中为人名门之所在。如果睛明穴位置有痣的话，这种人大多不适合投资，自己的思维容易受到其他人和环境的影响，导致在理财方面比较的冲动，容易产生误判，致使钱财外流，让一家人跟着受苦。5. 面部有三角痣。三角痣是指面部某个部位临近的地方有3颗痣，大小均算，而这3颗痣又呈三角形之势分布的话，这种男人大多性格比较怪癖，生性比较多疑，性格多变，让人捉摸不透，有种无法靠近的感觉。这种人的性格也比较暴躁，不懂得控制自己的情绪，容易有精神分裂的倾向，可气严重。6. 眉眼和眉尾有痣。眉眼之间的外侧为太阳穴位置，相学中又称夫妻宫。如果眉眼外侧有痣的话，就会形成质压夫妻宫的情况产生。夫妻宫顾名思义，主一个人的婚姻和感情运势。如果眉眼之外有痣的话，这种男人大多财运不好，会限制妻子的事业，婚姻中容易出现第三者，导致婚姻不稳定，离婚几率比较高。7. 右眼角下方有痣。眼角下方为泪堂，又称子女宫。如果右眼下方有痣的话，这种男人大多会妨碍子女运势，易对父母不孝，为人脾气比较急躁，对待妻子和父母缺乏耐心，体内暗藏着暴力因子。这种男人最克妻克子，还有家庭暴力的倾向，一定远离。3. 克妻的手相特征。1. 手上有反抗线。反抗线是指在感情线的下方出现的一条平行的短线。手上有反抗线的人个性倔强，不屈不挠，凡事喜欢以自我为中心，听不进他人的意见，容易与别人对着干。这样的人在家庭中也非常的强势，配偶必须得听他的，不然便会找事吵架。配偶除非有很强的包容心，不然很难与其和谐相处。假如反抗纹向上延伸穿过感情线的话，情况会更为严重，说明此人内心有反传统的意识，可能会在感情上做出违背道德伦理的事情。2. 太阳线上有许多分叉。太阳线上有许多分叉，代表名声的损毁和破坏，这样的人会在金钱上出问题，如因欠债而遭到讨债，或者权力的限缩，配偶也因此而跟着受连累。3. 太阳线弯曲不直。太阳线弯曲不直的人虽然头脑机敏，却喜欢走偏门，不愿意脚踏实地的工作赚钱，容易为了一步登天而赚快钱，而弄巧成拙，使另一半蒙羞。4. 婚姻线支线延伸到中指下端，与十字纹相接。有这种手相的人，个性上太过自私，为了满足自己邪恶的欲望，会不惜抛弃自己的爱人或者配偶，颇有现代陈世美的味道。5. 断掌。断掌就是智慧线和感情线相交，从手掌的一端至另一端成一直线横越手掌的相。有这种手相的人，优点是爱憎分明，做事有责任感，不达成功不停止；缺点是利己心重，好贪小利，戏弄权势，主观性极强，不肯听取别人的意见，适应能力和应变能力较差。其人在家庭中喜欢一个人说了算，做事很少顾及另一半的感受，会让配偶觉得很累。6. 两条生命线。生命线、智慧线和感情线3条主线深刻明显，同时具有副生命线，形成2条生命线的人命硬。与这类人生活在一起，配偶容易生病或者是出意外。7. 两条智慧线。智慧线有2条，一条弯曲入水星丘，一条弯曲的差不多跟生命线平行了，尾部靠近生命线，这是典型的克配偶相。如果没有其他线纹解救的话，配偶有出现死亡的危险。以上这些特征中越多，克妻越严重，希望大家在择偶时要多加注意。但其实也并不是说有以上这些特征的人就一定不能嫁，关键还是要视2个人的相处。面相学大师告诉你，胖一点的女人命才好，全家都跟着旺。
现在很多女性为了拥有一副骨感苗条的身材，千辛万苦吃药甚至绝食，为了减肥不择手段，不惜伤害健康。其实女人胖一点才更美，丰满的女人才有福相，有点肉才可爱。古时候说的天庭饱满，地阁方圆才是女人最好的状态。在这个以苗条为美的年代，减肥几乎成了所有女性都热衷的话题。上至50、60岁的阿姨大妈，下至10几岁的小妹妹，不论胖瘦都在说我要节食，我该减肥了之类的话。殊不知，从相学的角度来说，有福的人是需要有一定程度的丰盈度的，也就是说，适当的丰满是一种福相，女人还是丰满一点的好。女人丰满是天庭饱满福相的基础，古人经常以天庭饱满、地阁方圆来形容有福的人，而苗条、骨感、瘦削的身材很难搭配一个天庭饱满、地阁方圆的面相，反而是那些丰满的、健美的身材与丰满的下巴、饱满的额头更为协调。丰满的人耳垂比较厚大，耳垂厚大的人财运、感情运、家庭运都很好，是典型福相的必备条件。丰满的人虽然不见得人人都耳垂厚大，但耳垂厚大的概率要大大高于瘦削的人。丰满的圆脸型天生有好人缘。丰满的人脸上一般多肉，有着丰腴的肉质，特别是那种方中带圆的脸型，对其人际关系和财运都有加分的作用。他们大多性格开朗热情，很容易赢得别人的好感，愿意与之相处。下巴丰满的人晚运好，顾家。下巴丰满或者轻微有些双下巴的人，与人很好相处，善解人意。男性性格宽厚，女性温柔敦厚，而且都比较顾家，是标准的贤夫良妻，还是慈父慈母，可以教育出好子女，也给自己晚年的幸福生活打下了坚实的基础。肩膀宽厚的人值得信赖。男子的肩膀宽厚可以让女子信赖，也可以为家人撑起一片蓝天。女子的肩膀有肉，也许不是多么美丽，但却心胸大多比较宽阔，有容人之量，不会为小事斤斤计较，更容易成就一番事业。肚腹有肉，有利于财富积聚。肚子是最容易积累脂肪的地方，尤其是现在的办公室男女，更是很容易有小肚子。瘦肚子是人们减肥最重要的一项，但是相学理论认为，略微有肉的肚腹是聚财之象，对理财、聚财都有好处。臀部有肉，财运好，人稳重。相学上，丰厚有肉的臀部代表人的财运好，会赚钱又会存钱，而且这种能力比较持久。更为可贵的是，臀部有肉的人一般都比较稳重，有耐心，有毅力。腿部不瘦，不必劳碌。女孩纤细修长的美腿固然悦目，但相学认为，腿长脚瘦的人容易奔波劳碌，辛苦命。男性如果腿太细，感觉就像麻杆似的，很难稳定下来，所以不论男女，腿都不要太细，以免劳碌终生。所以说，如果你是个肉肉的女人，不要总想着减肥瘦身，肉肉的女人最可爱，肉肉的女人也最旺夫。女人瘦了美，胖一点更美。心宽体胖的女人天生人缘好，有点胖的女性面颊饱满，慈眉善目，笑起来很开怀，很能感染身边的人。这样的女人一般不会有什么心机，待人也真诚，心地很善良。有点胖的女人一般肩膀宽厚，心胸宽阔，是那种很容易被人依赖的人。所以胖一点的女人天生人缘比较好，大家都很信任她。胖一点的女人很性感，瘦子因为骨感而好看，
胖子因为丰满而性感。但是好看的身材往往难以抵挡时间的侵蚀，性感的风韵却总能愈久愈迷人。她可能没有棱角分明的五官，但却有细嫩如纸的皮肤，不会轻易爬满岁月的皱纹。她可能没有高挑曼妙的身材，却有前凸后翘的体态，总能平稳地去经历生活中的风浪。初见时，胖姑娘常会让人觉得亲切可爱，久处后，胖姑娘总会让人发现性感迷人。角相算命，我们想知道一个人是不是好命，除了观察其面相、手相外，还可以通过观察一个人的角相得知。而且角的形状、纹路、走姿等不同，其命运呢也影响大不同。具体该怎么看呢？怎样的角是富贵角呢？小酱汁老师今天就来告诉大家。一、从角形看人的命运好坏。一、脚趾短而粗的，脚趾长度较短，并且有肉嘟嘟的感觉，这是享受型人，注重生活质量，生活方式与饮食习惯都以理想程度衡量，对待感情喜欢异性关系，体贴自己，感受异性带来的领导与呵护，为人比较保守，对待朋友真诚而又热心。二、脚趾长而有力，白手起家型人，做事积极向上，遇到困难不肯退缩，有奉献精神，做事具有带领能力，能忍辱做事，坚持自己的主意。在感情方面呢，属于积极主动型，对异性呢很有敏锐的感觉，多愁善感，感情丰富。女子喜欢比自己大的异性，男人喜欢比自己小的异性。三、大孤拐的人。所谓的大孤拐，就是大拇指旁边的骨头向外突出的很多，成为孤拐的意思，就是孤单特别的意思。有大脚趾孤拐的女子，性子不安分，喜欢外面的世界，往往会婚姻不稳定。大脚趾孤拐的男子性格向外，且带有克妻倾向，做事积极，一般都能成为集体中的骨干力量。四、足大而薄。足大而薄指的是双脚固然比较宽大，然而厚度薄。有这种双脚的朋友，往往在财富运势和名望上都会有所破损。在工作生活中呢，往往由于自身做事的大手大脚而出现非常多的过错，并且在消费时呢，也容易因透支而入不敷出，因此要提高警惕。五、脚下成根。所谓脚下成根，指的是双脚脚跟明显。脚下成根的朋友，不仅自身运势旺盛，而且其子孙亲戚的财运往往也都是比较不错的。因此在工作中更容易得到家人和朋友的帮助，财富运势也会随之而上升，家庭安康幸福。六、脚下如平板。脚底平板即所称的扁平脚，一生运势平顺，但亲子关系要注意。脚下如平板指的是脚底板过平，没有明显的脚心和脚跟的凹凸。这类朋友往往做事时过于乐观和虚幻主义，不能脚踏实地的做事，因此往往更容易在事业上有失败的可能。财富运势方面也会随之滑落较大，容易产生经济拮据的状况，应值得留意。七、脚下荣归。脚下荣归呢是一种比较形象的说法，其实就是指的是脚心深凹与脚跟形成明显的内凹。这类朋友呢，在体相学中是大富之人的象征，往往不论从家庭实力、背景还是个人财力，都是被他人所羡慕的，是大家眼中的富甲一方，财富运势旺盛。八、脚小而厚。脚长小而厚，长而软，都是富贵的象征。脚小而厚指的是脚掌固然较小，然而双脚饱满厚实。有这种双脚的朋友，尤其是女性朋友，是体相学中所说的贵人脚。在工作生活中，往往机遇和贵人经常出现在身边，因此工作比较顺心，即使有困阻也会迎刃而解。生活方面更是衣食无忧，财运旺盛。九、脚上多毛。脚上多毛通常指的是在人脚背上有较多的毛发，但还要根据毛发的粗细软硬来判断好坏。假如脚上多毛，并且脚毛细而软，则该人士在财富运势上会很有起色，可能通过自身的努力和在朋友的帮助上，在事业上取得一番成绩。反之，假如脚毛粗而硬，其人往往经历坎坷和失败较多，在财运上呢，也往往容易有破财的危险，因此需要提高注意。
10. 脚趾圆润，脚趾头生得圆润饱满，脚趾甲光溜呈圆形，这种人呀命很好，雨露充足，是茶来伸手饭来张口的人。尤其是女性生有这种足相，是十足的少奶奶命，手上不缺钱，又有佣人使唤，可谓是十指不沾阳春水，一生受宠又享福。11. 脚跟大而明显，脚跟生得大而明显，被称为脚下生根，这也是好命的象征。不但自身财运旺盛，周围的亲朋好友啊也都是有钱人，所以做事呢很容易得到众人的支持和援助，能够轻松的赚到钱财，家庭生活呢也是幸福安康。12. 脚背丰厚有肉，脚背生得丰厚有肉，不露筋不见骨，是能享富贵之人。这类人在工作当中呢，常常会有好运临身，遇到困难时呀，也会有贵人及时相助，因此在工作中比较顺心，生活方面呢更是衣食无忧，财运旺盛。在古代啊，那些生长在富贵之家的公子哥和千金小姐们，大多具有此格。13. 脚弓明显，脚弓明显，脚心深凹的人是富贵的脚相，不仅家庭背景实力雄厚，财运旺盛，个人呀也是有福之人，做事情很少遇到麻烦和阻力，只要确定目标，稍加努力便可实现，运气好的让人羡慕嫉妒。2. 从走姿看你命运如何，走路抬头挺胸，步伐轻盈向前看的人，表示身体健康，精神愉快，事业顺利。2. 走路急奔直冲，见有缝隙就穿越的人，表示有急事要办。3. 走路大步向前看的人，表示自信精强，而且事业富有成就。4. 具有龙行虎步状态的人，走路身躯不动谓之龙行，步伐有力则谓之虎步，乃贵相也。5. 具蛇行雀步状态的人，蛇行者昂首屈走，雀步者行路如跳，是贫贱而无才华之相，同时也表示其内心焦躁不安。6. 鹅行鸭步者极富，鹅行者缓而稳，鸭步者踏而实。7. 邪人之行多顾盼，狂人之行多急躁。8. 低着头走路，步伐小的人多半心事重重，愤懑不满，内心苦闷。9. 身体重心好像没有着地似的走向，表示事业失败，地位声誉受损，而在逃避。10. 边走边回头张望的人，表明生怕有人在后面追赶讨债，或者偷了什么东西似的，急躁不安，疑心病重，总是疑心有人会伤害他而感到恐惧。11. 身体摆动，头部向前垂的走向，主晚景寂寞。12. 步伐匆忙，脚步声大的人，表示散财之象。13. 弯着腰走路的人，表示其运气不亨通。14. 走路东张西望的人，表示个性不沉稳，意志力不集中，做事不专心，并且常常神经过敏。15. 步伐单调不稳的人，表示得不到祖产，而且缺乏子孙运。16. 行走时如果左脚先跨出者，是富贵之象，这种人呀命运通顺，如果在拥有天时地利人和的条件，往往会做成大事。17. 起步先出右脚的人，身体健康欠佳，常为生活劳碌，而且往往还有可能遭遇意外变故，命运不通达，但女性减半论。18. 走路呈外八字形的人，表示性格开朗，能够接受新鲜事物，反应敏捷灵活，有强烈的自尊心、事业心，干劲十足。19. 走路呈内八字的人，表示个性内向，小心谨慎地做每一件事，有特别强的耐性，喜欢安定本分的生活，不想追赶潮流，为人保守，所以不适合向外发展事业。3. 从脚纹看你命运如何。1. 脚底无纹理，脚掌短而硬，厚而弯，脚底无脚纹的人运势通常都不怎么好。脚底的纹路主要是指脚心部分的纹理，假如脚底无纹理，会对个人在社会中的地位和名誉产生一定的负面影响，如绯闻、流言、是非等等，不利于个人的全面发展，财富运势呢也会受其影响而有所破损。2. 足下有黑痣，脚底有黑痣的人驿马通常是很严重的，有很多机会云游四海或者外出旅游。足下有黑痣主要指的是在足底脚心处有黑痣的出现，这种黑痣一般越大越黑越亮好。足下有黑痣在体相学中呢是财富和美食的象征，寓意着个人不仅财力丰厚，更是有味口福的美食家，生活上安逸富足，是大家眼中的大财主。3. 脚下有悬纹，
脚长得方正广大，细腻柔软，是大贵之象。脚下的纹理呈圆形，像眼睛一样，会福及子孙。旋纹指的是脚心纹路呈现漩涡形或者水波形，有旋转的趋势。假如人的脚心有旋纹，说明此人有很好的名声，在名利场上往往容易取得较大的成就。假如此人能够从事媒体、影视等方面面向工作的工作，往往会被大家有所熟悉的机会。财富运势会依靠名气而稳步上升，是名利双收的类型。此外，足下有龟纹的人是个清正廉洁的大官，足下有禽纹的人可离祖创业，高官俸禄。足纹像花束形状，会存大笔财富；足纹像绣锦一样漂亮，主富贵。足纹似剪刀状的，则是不显山不漏水的富人；足纹似人形，说明是巨富。4. 脚下有十字纹。脚下有十字纹的人，大多数能够从事比拟复杂、精细的计算性工作。有关专业的财务范畴，包括市场营销，擅长动脑策划去剖析数据的，包括电脑编程等等。十字纹加上合适的行业，大多会让你的人生获得较高的成就。十字纹也是善纹，只要你找对方向。5. 脚下有关纹。所谓关纹呢，就是我们把足底比喻为乌龟，我们看这个足底有没有龟壳上的纹路，就是井字格。上下左右间距比较平均，相似于井字形，这种称为贵纹。当然脚底下也是贵纹。普通所谓的官纹就是能够执掌管理职权，大多这类型性格上比较儒雅，待人接物比较得体，知进退，能够发挥本人一些管理程度才能，获得位置。6. 脚下有异纹。所谓异纹呢，能够了解为人字纹。当人字纹呈现在脚底的话，有2个特性。第一个特性，合适背井离乡去发展，要留意抓住外援的机会，小到背井离乡去外省兴旺的城市，大到去国外留学，以致在国外定居，那么对人生都有比较大的一些协助利益。第二点，假如足底有异纹的话，比较适合武职，出力气活，也能够是高科技的军工行业。命好不怕运来磨，这3种手相的人命里藏金，飞上枝头变凤凰。嫁一个好丈夫是所有女孩梦寐以求的，因为婚姻是女人的第2次生命，所以选择另一半是非常重要的。现在小编带大家看看什么样的手掌会获得最美好的生活吧。1. 手指修长。手指很苗条，女人可以抓住钱。大多数人认为手指越细长越好。如果一个女人的手指细长而且纤细，那么财富往往会很好。对于男性来说，更长的手可以带来很多财富。手的颜色是红色，它是富人的象征。据说水星山是小指下方手掌的一部分，这里的丰富性对女性来说更有福气。水星山的富贵女人生活里充满了金钱，最适合做生意。如果小指非常苗条，就意味着亲戚们都很好，这辈子预计会为他们赚很多钱，将来也可以嫁个有钱人，生活幸福美满，子孙也很孝顺，注定会成为人生赢家。2. 钱财纹较多。钱财纹是指小指和无名指中间的很多细斜线，如果这些线条越来越深，说明你非常聚财。拥有这种财务管理的人，通常是老板或大公司的会计或收银员，他们通常帮助人们管理他们的财务状况。具有这种纹理的人会很有钱，而且能存住钱。3. 手掌厚实。手掌较厚的人往往更具权威性，在说话时会觉得很有威慑力。然而，这样的手经常出现在女强人身上。虽然这样的手看起来不那么漂亮，但手掌厚实的人健康、精力充沛，拥有大量的经济基础。无论他们做什么，都将充满活力，并有能力赚很多钱。他们的生活更加丰富，收入更高，通常是多渠道收入。
而钱财纹在无名指和小指下方的位置。这部分有很多细细的斜线，这意味着线路越多，财富越好，生活越富贵。如果手掌中的各种线条交织在一起，形成一个类似于锭块形状的多边形，并且它是紧密封闭的，那么这就是宝库手啊！拥有这种手的女人会有很多资产，注定的形状越大，其性能就越大。有些人手中有大块锭，而有些人则是小锭，代表着财富的数量。大锭和小锭都是财富的象征。今天就讲述到这里，欢迎大家订阅我的频道，你们的支持是我最大的动力。有好的建议，欢迎留言评论，下期再见。